我们看第一题，第一题是说这个函数我要把它画成这种形式的话，那么序对 a、b、c 是多少？当然 b 它是把它限制在第一象限。这是第一小题，我们先做第一小题。第一小题的话我用那个半角公式，把它弄成2西塔的形式，是3乘以多少？1/2减 cos 2西塔。再加多少呢？用背角公式，2sin西塔 cos 西塔是sin 2西塔，就变成多少呢？2根号3sin 2西塔。减掉1/2加 cos 2西塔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们看这个sin 的部分是这个2根号3 sin 2西塔。cos 的部分是负3，负3减1/2嘛，就负2 cos 2西塔。再加常数部分3减掉1/2，就2/2是1了。好，这个可以抽出多少？抽出4来。那这就是2根号3 sin 2西塔，减掉1/2 cos 2西塔，加1。这个等于多少？这是等于 cos 60度，不是60度，30度。cos 6派，这 sin 6派，所以这样合并以后就变成多少呢？变成4倍的 sin alpha cos 贝塔减掉 cos alpha sin 贝塔，就是 sin alpha 减贝塔2西塔减掉6派。但是它要求对，因为这里是减的对。所以b 的话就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就是 b 了。所以我就知道a等于多少呢？ a 现在等于4，b 现在等于多少呢？ b 的话就是6派。c 这个1忘了加，要加1。c 的话呢等于1。所以这 a、b、c 等于多少？等于就是4，6派跟1。4、6派跟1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的话这个暂且给它保留了可能会有用。这等于4 sin 2西塔减6派加1。这结果应该还有用。好，我们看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是问说当西塔是等于阿尔法时f 它有那个最大值，最大值呢是贝塔，最大值贝塔。那么阿尔法贝塔是多少？那问阿尔法贝塔。好，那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角度介这个之间那我看看这个角度在哪里？2西塔，2西塔它是小于多少？把它乘以2这是3派，大于等于把它乘以2，这是6派再给它减一个6派，减6派减掉6派这等于多少呢？等于9减1，9减1就是8，所以就是4派。大于等于多少？这是减6派大于等于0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我叫 x 函也就是说sin 这 x 它是小于等于4派，大于等于0。6派
减6分之派就等于0嘛，这等于0。好，这2西塔减6分之派大于等于0，小于等于3分之4派。好，那我给它取sin，取 sin 的话，那我就画个单位圆。大于等于0的3分之4派是多少呢？是派再加4分之派嘛，再加3分之派3分之派60度嘛，所以在这里。所以 y 的话y 的话就从0了从0了当角度在这里的话，就从这里开始，从0的话一直跑到1，再从负1跑到这里来，这里多少？这里是60度嘛，所以这里是30度。所以这个是2分之根号3，的负的2分之根号3。也就是说这个sin x 小于等于多少呢？小于等于1，大于等于负2分之根号3，然后再给它乘以4，所以4倍的 sin x， 这是小于等于4，大于等于负2根号3，再来是给它加1了，再给它加1，这等于，再给它加1这等于多少呢？1减2根号3，这是阿尔法，阿尔法的话等于5了。他是说没有，它最大值是贝塔。他是问说角度等于多少？角度等于多少，所以有最大值，所以这贝塔等于5了。角度等于多少的话，有最大值。就是说这个角度等于多少呢？等于2分之派，就 x 等于2分之派 ，x 等于2分之派有最大值。x 多少 ？x 是等于2西塔减6分之派嘛。就当2西塔减6分之派等于2分之派的时候有极大值，那也就是2西塔等于2分之派加6分之派，等于6分多少呢？3加1是4派，2得是2，3得6，这是3分之2派。那西塔就等于3分之派。当角度等于3分之派的时候，它有最大值5了，最大值，所以这个是3分之派。所以序对呢，阿尔法贝塔是3分之派跟